时候是多少岁呀？我觉得呀，是20岁。想挑战什么都可以放手去做，只要年轻就有重新开始的机会呀。我觉得是30岁，总得有事业、有历练，还有点社会地位吧。我肯定是40岁了。现在到40岁了，那就该享受生活了。人生的黄金时期，当然是从70岁才开始了。哎哎，你别走啊你！哎呀，我不算问，我不走，我问你啊，那我到底错在哪儿了？啊，咱俩在一起过这么多年，我不抽烟，不喝酒，不动手，我连大声说话都没跟你说过几次。我的工资我交给你，我连花边新闻我都没有。工资我也一分没少挣，用不着你养。可然后呢？家务活全是我干，儿女全是我养。喂妈，那钱你能不能先给我？我真的有急用，需要资金周转。妈，这房子一直不买，婚礼一直不办，人家浩东家里是有意见的，成天只知道借钱给亲戚。我让你要的钱，可他们手头都不太松动，所以你不但没有把钱要回来，你还要往外借。我为了这一家几口柴米油盐，我放弃的是什么？心里遗憾的是什么？你有关心过吗？当年嫁给你，是我这辈子最糊涂的决定。一辈子了，什么都指望不上你。这种错，我绝对不会再犯第二次。沈宝君，我告诉你，我们是有结婚证的。所以今天无论如何，我都要把它给换成离婚证。